既然常务工作总结做完了，我还想在会上讨论一下马场年初提出的关于组建东海仓储分厂的建议。好啊，小宋有什么好的建议想法提出来，大伙儿一块儿讨论一下。东海码头的优势啊，大家都很清楚了，我就不多做解释了。之前马场提出的想把码头提升至分厂级别，我原则上也是同意的，只是当初没有找到合适的人选来主管这一摊子，所以事情才搁置了。现在上级推荐的冯工已经到位，拿出的优化运力方案、综合性仓储管理方案都很具可行性。我认为组建仓储分厂的时机已经成熟。目前东海的生产能力啊，满打满算也就是30多万。码头上运送来料和成品输出的压力也不大，这个时候提码头级别，我觉得不太合适吧。东海一期产能有限，所以冯工才拿出了联合本地港务局，代替地方码头装卸国际货物的综合性建议。这个建议不但充分利用了码头的运输能力，还能为东海实现增收。小冯交上的东西啊，我看了，理论设计是可以的，但这事儿呢，要打通本地几个机关之间的横向联系。就地方上这些条块分割的状态来看，我觉得这方案实现特别难。实现难不是不能实现，关键是看有没有能力和决心。如果码头上下都能像冯工这样务实能干，我相信这个方案很快就能落实。小冯来厂里的时间也不长，是吧，老高？啊，不长。你看，30出头的年轻同志这么快就提成分厂厂长的级别，那你说让东海的这些老人心里边能服气吗？他们要是心里有了气，以后在工作上配合上，肯定跟小冯会有一些问题。我不是说一定要反对这件事情啊，我是担心未来管理调度上的协调性。冯工这几个月和原来码头的主管领导相处的都还不错，所以我认为这方面不存在顾虑。好吧，如果没有别的意见的话，我建议就投票表决吧。我1票赞成。我赞成。我反对。理由呢？刚才我说的很清楚了，是吧？冯雪华同志是部里派下来的优秀人才，有国际港口的管理经验，这几个月的工作也还是比较称职的。我个人认为，冯雪华同志担任东海仓储分厂的负责人是符合条件的。我也赞成。你先去吧。那小冯不行啊，我就没见过那么年轻能管理好码头的。王同志，小冯是部里派来的优秀人才。什么优秀人才啊？码头就来料运货那点事儿，用原来的老法子怎么就管理不好啊？非得弄一个什么联合地方，扩大运载的计划，我看就是好高骛远。哟，你这么多专业意见，今天会上怎么不说呀？我说了，谁听啊？那老刘，不说他了，他就那样。那老高，整个会上跟我点头，到最后呢，他赞成。还有那小宋，就那张嘴，我能说过他吗？老韩啊，我知道，在码头管理方面，你和老赵都有一套。
但是大家也要注重学习，跟上时代的发展啊。马上，老赵这人学习能力挺好，而且为人踏实肯干，怎么就不能管理码头呢？那个进厂小倒是真不行，你当初就不该把他从港务局调来。有什么意见可以跟我提，有什么牢骚可以跟我发。我这个人呢，就是做这个工作的，只要能够理顺你们的情绪，让你们能安心工作，别的我什么都不求。我现在安心不了。你说吧，咱现在东海上上下下，里里外外，大事小情，我哪件事能插上话？我也想好了，大不了我就打报告，调走。你想调哪儿去？我调哪儿不行？我一个搞技术的，我在哪儿待不下去啊？东海，东海你就没待下去。看那高同志，我的韩大厂长，你多大岁数了？你说话做事能不能有点领导的样子？码头提升分厂级别，这是我提出来的呀。小芳人家干得不错，我们就是要提他。护犊子、搞人事斗争的那套小官僚，我们不要。你怎么还生气了？行行，你有雄心，我错了。哎呀，有一点你说的是对的。你这个技术副厂长啊，目前工作任务远远不足啊。我得想办法给你压点任务。马长，我这人就怕闲着。你看你给我交代任务，我从来也不挑。目前2期项目马上就要上，我想你最好分担起来。这2期设备一直都是宋运辉在跟日本生产商谈，而且年底还要去日本考察，我这时候进，我负责什么呀？啊，2期设备的预算是多少？你知道吧？小2000万美元，不是这报告咱都看了。部里没有这么多预算啊！目前外汇额度非常紧张，部里拿不出这么多钱来。那他宋运辉在那折腾什么呢？他这个人一向最喜欢挑战高难度，我估计他打算一手谈设备，一手挣预算。哦，能成吗？不是马场，不能这样啊！你坐下，我跟你说。你看啊，咱东海1期就一波三折，到了进口设备也没买来，可现在上级大力支持咱们搞2期，这个时候不能再节外生枝了。在目前的环境里，日本公司是唯一伸出橄榄枝恢复贸易的。这个窗口期有多长，咱们谁也说不清楚。但是，我们要吸取金云的教训，只要设备比我们东海现有水平高的，我们就应该抓紧引进，落实2期建设。我明白了，那我就根据实际预算跟设计产能，做一个务实的方案，拿来你看一下，怎么样？爷爷，爸爸回来了。你爸爸加班回不来啊，好好谈。爸爸真的回来了。小野，你弹好琴，爸爸就回来了啊。
哎，小颖，哎呀，哎呀，想不想爸爸？那怎么小辉，真乖。哎妈，吃了晚饭了没有啊？没呢。我去给你热菜。小野，走，把这个谈完再给爸爸玩啊。爸爸再陪小颖玩5分钟再去练，好吗？好呀，好呀。你说你一回来就添乱，明天小尹呢就要到少年宫给老师会琴去了，到现在一首曲子还不会弹呢。是吗？我早就会了，纸板上弹没声音，爷爷不知道我会。还会抱起来。下个月爸爸给小颖买电子琴。真的吗？爸爸什么时候说话不算话过？拉钩。好，拉钩。哎。小辉，哎来吃饭吧。好，走吃饭去。哎，爸妈，你们都吃过了吗？我们吃过了。好，小尹，让爸爸吃饭，咱们再练会儿，好不好？爸爸吃过了就陪我玩。好嘞。乖，先跟爷爷去啊。快来。哎呀，鸡蛋。多吃点啊。开言还没下班啊？打过电话了，说单位晚上有聚会。来，过去来吃。我自个儿的。你跟开言没事吧？没事儿，你挺好的。那就好，那就好。来，多吃点啊。我再去给你做个汤去啊不。用了，妈，马上吃完。我来洗了吧。不用，给我吧。小辉啊，你跟妈说实话，你跟开言是不是闹别扭了？我跟你说了，妈，我没事儿。我们这次来，开言就跟变了个人似的，也没话了，也没笑模样了。逗小尹的时候也心不在焉的，还说没事儿。回家共睡睡觉场啊。你要是实在不想跟妈说，妈也不问了。我就是想告诉你，我跟你爸都老了，我们也没什么念想了，就是希望你们过得好。知道了。他有跟你说他在哪儿聚餐吗？说离单位不远，叫什么？学府饭店。那我去接他吧。啊，好，那你开车小心点啊。知道了。爸。啊。哎，小野，我去接妈妈了啊！你在家乖乖的，一会儿回来，爸。这还要下呀？哎，我还下不下啊？哎，你们都带伞了吗？我没带呀，我。哎呦，我也没拿，这可怎么办呀？你怎么来啦？我听妈说你在这儿聚餐，我就来了。你吃完了？啊，小程，这是谁呀？这是我爱人。
哦，我介绍一下，这是我同事裴姐、范姐和田姐。你们好。小程啊，好福气啊！哦，我怕一会儿路上再下雨，要不咱们就送几个姐姐回去吧。行啊，没问题。哎呦，太好了，孙大厂长，我们跟着小程沾光了。你们上车吧。好，谢谢了，咱们也坐坐厂长的专车吧。好，咱们不客气了。哎，把安全带系上。哦，这车还真宽敞啊！哎呀，这下咱们就不用淋雨了。幸亏宋厂长送咱们，太谢谢了。几位都住哪儿啊？给我指个路吧，麻烦。我们都住一块儿，就在教育局宿舍。对，我们都住一起呢。好嘞。哎呦，这大厂长还挺疼老婆的哈，怪不得小程每天都把你挂在嘴上。我哪有天天提她呀？也就你们听过一点，局里面的人连她是干什么的都不知道。小程的嘴巴是蛮紧的，我们也就听过1、2次。不过谁不知道你爱人有本事，你就是不愿意用这层关系罢了。我家那个要是这么能干又体贴呀，我还上什么班嘞？省得天天啊早出晚归，还得看那个姓隋的甩脸色。现在这样挺好的，天天在家干嘛呀？天天在家，连个跟我说话的人都没有，闷都要闷死。小程说的对，过得挺好的，干嘛躲在家里呀？又没做亏心事。有的人啊，自己老公没本事，还眼红别人，他这种人干什么呀？除了说点酸话，还能怎么样啊？是。是在这儿吗？对，到了，到了啊！哎呀，太谢谢宋厂长了！哎呀，宋厂长，谢谢啊！不客气。那小程，我们明天见了。哎，好，你慢慢点啊！哎，好的，明天见，明天见，明天见。好，谢谢，再见。再见。再见啊，小程，谢谢啊，没事，明天见啊！哎。开言，要不要我跟你们局长打个招呼，给你换个部门？没事，你别麻烦了，我早就适应了。对不起啊，这件事情我忽略了，让你受委屈了。真没事儿，那犯错的人又不是我，他也不敢难为我。哎，再说了，要是换了新的部门，工作都要重新上手，那更麻烦。那也好。哎，我看你跟他们相处的挺开心的。小辉，你今天能来接我，我很开心。以后呢，你有什么活动都可以提前告诉我，我有时间都可以来接。真的吗？你最近不忙啦？我发现，自从小野和爸妈来了之后，你好像下班比之前都早了。今年上半年的任务超额完成，厂子里各个部门的工作也都磨合好了，所以我就不用老在一线盯着了。哦。那你明天用不用加班啊？不用啊。那咱俩一起送小野去上年宫吧。周末你难得睡一个懒觉，我自己去就行。我是想，咱俩已经很久没有一起出门了，现在家里人多了，想和你聊聊天都没有地方。那咱明天就一起去。小颖上课的时候，咱们就去逛逛街。你不是不喜欢逛街吗？那散散步总行吧？好。小慧，你还是对我很好的，对吧？你为什么这么问啊，小宝？我还以为上次那件事情之后你就讨厌我了。我没跟你提那件事情呢，是怕你不舒服。当然，已经过去的事情，确实有值得吸取的教训。以后啊，咱不管有什么问题，都坦诚沟通，好吗？以
前对你照顾不到的地方，我也跟你道歉。行吧，接受你的道歉。走喽，小易。呀，怎么这么多水？来，爸爸抱。哎，你等会儿啊，你别动。哎，慢点啊！好嘞，来头。头。好嘞。好，坐过去，这边让给妈妈。来。哎。羞羞，大人还要抱抱，妈妈羞羞脸。小鬼精。你怎么能像妈妈呢？不许像妈妈！小坏蛋，来，把水壶拿下来，抱着我，上妈妈这边来，过来，妈妈搂着。哎呀，小野，今天复课要好好表现哦。你可是答应过爸爸，你都会弹了的。我是都会弹了，今天我还要和陶令田一起表演呢。小颖真棒。那我们先哼一个好不好？姐姐，你能治得了他？真的，我爸妈都没办法了。你怎么只听爸爸的，不听我的？你是不是欺负我？你是不是欺负我？上课好好听讲哦。晚上回去考你今天学的东西。妈妈，我还想吃巧克力。你刚才车上不是吃过一颗了吗？再吃一块嘛，再吃一块我就去上课。那后面都长蛀牙了。陶令田，你迟到啦！是妈妈迟到，她刚下班都没有带我去换药。你的脚好了吗？我和爸爸今天还送你。妈妈，我还要坐宋叔叔的小车。快上课了，快进去吧。慢点。听话啊！你好，宋厂长。你好，陶医生。这位是这位是我爱人陈开颜。开颜，这位就是陶令田的妈妈陶医生。你好。你好。我看陶令田的脚好多了。好多了，谢谢你啊，这段时间一直送我们。不客气。我还要回去加班，改天再聊。好，再见。再见。走吧，去那坐。前一段时间啊，我看孩子脚崴了，打石膏坐自行车不方便，我就顺道送了送。哦，挺好的，都是家长嘛，互相帮助一下。小猫真善良。哎，这个陶令田都是妈妈送吗？他爸爸你见过吗？哟，我还真没见过，他们也没提过，估计不方便吧。陶令田，哦，他儿子跟他姓哦。小猫，别人家的事情咱们就不要管了啊。哦，我的意思就是想说，和这个陶医生比起来，我可太幸福了。所以以后呢，都是咱们两个一起来送小乙，好不好？杨群，要不然我先进去把菜点了，你别一会儿人家来了再现点菜。几点了？7点半了。再等等。
会不会是不来了？人家是领导，平时工作肯定忙。去打个电话问问。那个，在路上，在等我。还是那个姓孙的说的吧？对，一中头以前就这么讲的，开哪儿去了？到上海了吧？不就是个破局长吗？怎么那么大的架子啊？宋运辉那么大的官，请老子吃饭都没敢让我等过。行，那你回去吧。走吧。求人办事不就这样子吗？人家答应能来，已经是给足我们面子了。人迟到怎么了？就算人打个电话说今天不来了，你怎么办？你能怎么办？你还不得陪着笑脸说理解领导工作忙，事情多是吗？是这些吧？哎呦，高局，哦，小杨，高局，哎，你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呢？我都没出去迎你。让你久等了啊！太罪过，高局，着急了吧？没事没事。里面坐，坐。小杨，是这样的，我们局啊跟中治办和矿业那边临时开了个联合会，高局是主要领导，得总结发言，所以啊来晚了点。是啊，理解领导工作忙，事情多。我哥宋厂长经常跟我说我们高局啊工作认真，工作强度特别大。今天我算见识到。小杨，打住啊！我和宋厂长也算是熟悉了，所以咱们客套话免了。哎，行。我那边呢还有事儿，还得去露个脸。你的情况我也知道。其实啊，东海啊一直是欢迎有实力、讲信用的企业入驻的。明白。你呢搞市场，对东海是一件好事啊。市里为了东海的发展啊，规划了部分可开发的土地，我们打算啊划拨一块给你。谢谢高局。具体的情况呢，你找小孙谈啊。我还有事儿，先走了。主要是啊，你们各项要求啊都符合标准，我们才把地拨给你的。所以啊，你这个市场啊一定得好好办。我对你啊充满信心，我一定不辜负高局对我的期望。好了，那我走了。走吧，您慢点啊！哎，好，辛苦了，高局。好，慢点啊！哎，踩着水了。脚底下怎么都没补了你？喝那么多干嘛？一个人得喝了1瓶儿，是吗？没感觉。还没感觉。上哪儿去啊？走过。哎，老杜，犯了个错误，我逞什么英雄啊？你说我把那个孙主任灌多了，哎，我一点事儿都没有，人心里能舒服吗？人家肯定不舒服。赶紧洗洗睡吧啊！孙主任，我刚才说什么来着？说明天就能办手续，资料都来齐了。明天，洗把脸。
时候你有干什么？刘伟，我能介绍个我想会干的。啊，朝这块走，那个路口那个右手拐弯30米，红星诊所张医生。大不得花钱嘛，我没病，我就扎一针。没得病。那我就扎手上就行。那我看你是这块头脑有病。资料都准备好了啊。快点吧，别收拾了。帮我这上。干嘛呀？我得让领导心里舒服点儿。快点。快点。不至于吧？下点什么人听见了？那就这么说定了啊。安置性住宅的各项规格啊都是定死的，操作的时候不要偷梁换柱啊！不会的，不会的，高局您放心啊。那我们先走了。好。哎呦，小杨啊！高局，你们来了。哎，高局，来，快进来，快进来，坐啊！我看你材料啊。小杨，你们先坐啊，我把这事儿处理完了，就看你的材料啊。哎呀，你这个手续还是不全啊！规划图、设计图，一定要带全套的过来啊！要不这样吧，你再跑一趟啊，下午送过来，我还在这儿，好吧？哎，那我现在就去办。好，谢谢高局，再见。你看我这人来人往的啊，等急了吧？没有。你看这大雪也不给我倒杯水，还让高局自己倒。小杨，哎，来喝水。谢谢高局。哎呦，你这是怎么了？到我们东海水土不服啊？病了？没有，昨天直接给我喝到卫生所挂盐水去了。哎呀，这酒厂啊，简直就如同战场。哎呀，就是的。你们办手续的材料准备齐了吗？啊，备齐了，孙主任都交代好了。哎，您看看。哎，坐。到我这儿来一下啊！准备的还够快的啊！局长，哎，你就把104号土地的划拨手续给办了，抓紧啊！高局，感谢，我站起来给您鞠个躬。你鞠什么躬啊？你别急着谢呀，这事儿啊不是一下就办成的，接下来你们还得跑好几家相关单位呢啊，规划呀、建委啊、环保啊，慢慢来吧啊！明白。不过小杨，等拿着地就抓紧开发啊！你可是吹过牛的，让我们东海有自己的大型批发市场，我们可是拭目以待啊！请领导放心，保证完成任务。哎，高局啊，
您说东海这么大的地方，怎么搞出这么偏的一块地给我开发呀？东海其实也不算大呀，3山6水1分田啊，地形还是限制了我们城市的发展。明白。所以说，东海是寸土寸金的啊。局长，国中的老李来了。高局长您好啊，老李啊，哎，我呀过来送报备的材料，我还想问一下，39号地块转商的性质变更手续，什么时候能够走完啊？还没下来啊？没有呢。那你跟我去一趟审批处吧。啊，那就麻烦您了啊。小杨，你先坐啊。哎，您忙，坐吧。哎，随便。还以为咱们走了狗屎运，原来还是小妈养的。怎么了？过来看。39号地，刚才那个什么国荣公司拿的就是这块地，市中心的位置啊！你看看咱们，104这郊区都叫到东海外面去了，人家怎么就有本事拿下这么好的商业用地啊？不行，这事得跟小辉哥说，这不是不给他面子吗？啊？谁不给面子了？啊？高局，同样是给东海做贡献，我们和那个什么国荣公司拿的地差距怎么这么大呀？小杨，这事儿啊是你不了解情况。这国荣公司啊，是省直机关下边的3产。他们的总经理萧然那是做大生意的，连省里都挂得上号，你不好比的。那您再给透露透露，这个萧然到底是什么人啊？我只能跟你说啊，这个人啊，本领很大。小杨，这块104，我可是特批给你的。要不是我们东海确实需要大型的批发市场，我还真舍不得拨给你呢。你要是不打算要了，我退回去了。高局，刚才是我不了解情况，您千万别见怪。等我这个小身板恢复恢复，好好感谢一下。别，我们这些人啊都应酬怕了，你遭罪，我们同样遭罪了，一切免了。以后生意上遇到什么困难，只要是在合理范围之内的要求，尽管到办公室来找我。那就谢谢高局了，您多费心，多费心。